你看看，这个是2楼的7，哇，掉下来了。百货公司电梯前突然降下大量自来水，天花板还承受不住重量往下掉落，灯具摇摇欲坠，民众想过根本过不了。我要上个厕所不能上啊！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。 哇，这太夸张了啦！工作人员不断扫水，但落下的水实在太多，根本扫不完。员工要下楼，在室内还得撑着雨伞，才能不被淋湿。7号下午，桃园这间百货公司室内下起小型瀑布，一查才发现，原来是2楼水管剥落，水才会从天花板流下，还一路流到1楼，不少柜位和客人都受到影响。动线有稍微卡住一点，后来就恢复。我是想说，怎么会有下雨的水，然后结果开始漏水？室内漏水的影片也被目击民众 PO 上脸书，不少网友开玩笑说，以为百货公司有新的装置艺术或是水舞表演，而业者也紧急处理，大约花了20分钟就解除危机。一早回到现场，漏水的地点已经架起工业电扇，2台电梯也受到影响，没有对外开放。不过幸好整起事件没有因此酿成更大的意外。3立新闻张玉杰、陈子阳同样报道。